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四季养生，我是小柯。处暑节气已过，天气逐渐转凉，秋意渐浓，相信不少观众已经感受到早晚温差加大，空气中的湿度明显下降。以南昌为例，近期几次降雨虽带来片刻清凉，但随之而来的是一系列秋季特有的健康问题，其中最突出的就是咽喉干痒、咳嗽等呼吸道不适症状。从医学角度来看，这些症状的出现与季节转换带来的气候特点密切相关，需要我们特别关注。中医理论强调，天人相应，人体健康与自然环境变化息息相关。秋季在五行中属金，与肺脏相应，此时自然界阳气渐收，阴气渐长，气候特点是干燥，这就是所谓的秋燥。燥邪最易伤肺，因为肺为焦脏，喜润恶燥，主管呼吸，开窍于鼻，外合皮毛。当燥邪侵袭人体时，首先损伤肺经，导致肺阴亏虚，出现口干咽燥、干咳少痰、皮肤干燥等一系列走向。现代生活环境更加重了肺部的负担，我们不仅要应对自然气候的变化，还要面对空气污染、粉尘、PM2.5 等环境问题。这些有害物质会随着呼吸进入肺部，影响肺部的自我清洁功能，导致废物沉积。研究表明，长期暴露在污染环境中的城市居民，其肺部功能往往比生活在清洁环境中的人下降更快。因此，在秋季这个特殊的时节，加强肺部保养显得尤为重要。在众多的养生食材中，银耳可以说是秋季润肺的首选。银耳又名白木耳，在《本草纲目》中就有明确记载，称其能润肺滋阴、清热止咳。从现代营养学角度分析，银耳富含银耳多糖，这是一种具有极佳持水性和粘滑性的成分。银耳多糖能够在呼吸道黏膜表面形成一层保护膜，有效缓解咽喉干痒症状，同时还能增强肺部的自我清洁能力，促进有害物质的排出。此外，银耳还含有丰富的蛋白质、膳食纤维和多种微量元素，营养价值很高。单独食用银耳已经能够起到良好的润肺效果，但如果能科学搭配其他食材，更能相辅相成，达到是半功倍的效果。接下来，我将详细介绍4种银耳的经典配伍方式及其适用人群。第一种搭配是银耳加雪梨。雪梨素有天然矿泉水之称，水分含量超过 85%， 富含果糖、苹果酸等有机酸，具有生津润燥、清热化痰的功效。从中医角度来说，雪梨性凉味甘，入肺胃经，与银耳同用，可增强润肺生津的作用。这种搭配特别适合经常用嗓过度的人群，如教师、主持人、歌手等，对于缓解声音嘶哑、咽喉干痒有显著效果。制作方法如下：取银耳半朵，提前用冷水泡发2小时，去除根部硬结，撕成小朵。雪梨1个去皮去核，切成适口大小的块状，将银耳和雪梨放入炖锅，加入适量清水，水量以没过食材为宜。先用大火煮沸，然后转小火慢炖40分钟左右，直到银耳的胶质充分释出。最后加入少量枸杞，再炖5分钟即可。注意不要过早加糖，以免影响银耳出胶。第二种推荐搭配是银耳加百合。百合味甘微寒，归心、肺经，具有清肺润燥、宁心安神的功效。百合含有丰富的粘液质、蛋白质和维生素，这些成分对清除肺热、化解粘痰有良好效果。与银耳同用，可以增强化痰润肺的功效，特别适合痰多粘稠、咳嗽时间较长的人群。对于长期吸烟的人来说，这道食疗方也能起到很好的辅助调理作用。具体做法如下：准备银耳半朵，提前泡发；干百合15克，用温水浸泡30分钟；甜杏仁10克，用开水烫过去皮。将所有材料洗净后放入炖中，加入适量冰糖和清水，水量约800毫升，隔水蒸炖1小时，直到银耳和百合都变得软烂。炖好后可适量加入蜂蜜调味，但注意蜂蜜要在汤品温度降至60度以下时加入。
以免破坏其中的活性成分。第3种搭配是银耳与莲子的组合。莲子性平胃肝、归脾、肾、心经，具有补脾止泻、益肾养心、固精安神的功效。现代研究发现，莲子富含多酚类物质和多糖成分，具有很好的抗炎和修复黏膜的作用。与银耳配合使用，能够增强人体免疫力，促进受损呼吸道组织的修复。这个配方特别适合体质较弱、易感冒或者呼吸道敏感的人群，在秋冬季用来预防呼吸道感染，效果显著。制作方法如下：银耳半斗泡发后去粒撕碎，莲子20克，记得要去除莲心，因为莲心味苦性寒，不适合本配方。红枣5枚，去核备用。将所有材料放入锅中，加入足量清水，大火煮沸后转小火慢炖1小时左右，直到银耳糯软，莲子酥烂。最后根据个人口味加入适量冰糖调味。需要注意的是，消化不良的人群应当适量食用，或者延长炖煮时间，使莲子更加软烂。第4种配伍是银耳配合杏仁。杏仁分为苦杏仁和甜杏仁2种，食疗通常选用甜杏仁。男性，杏仁含有苦杏仁苷、脂肪油等成分，能够温和地刺激呼吸道上皮纤膜运动，促进深层痰液排出。与银耳的滋润作用相配合，既能润燥又可化痰，对痰液粘稠不易咳出者尤其适宜。对于有吸烟史需要深层清肺的人群，这个配方也能起到很好的辅助作用。推荐做法如下：取银耳半朵，提前泡发。南杏仁10克，用温水浸泡1小时。川贝母5克，研成细粉备用。先将银耳与杏仁一同放入炖锅，加适量清水炖煮1小时，待银耳软烂后，加入川贝粉和适量冰糖，再烧煮5分钟即可。需要特别注意的是，苦杏仁含有微量氢氰酸，不宜生食或过量食用，而甜杏仁相对安全，适合日常食疗使用。从中医调理角度来说，3日为1个小周期。对于这类食疗方，建议连续服用3天以上，这样银耳中的有效成分才能逐渐积累，形成持续的润护效果。特别是在当前多变的环境下，我们的肺部不断面临干燥、污染及病原微生物的多重挑战。通过银耳这类食材进行日常食养，就相当于为呼吸道建立了一道天然屏障。除了食疗调理外，秋季养生还需要注意以下几个方面。首先是要适当增减衣物。俗话说春捂秋冻，但也要根据个人体质适当调整，特别是老年人和儿童要注意保暖。